各位铁铁们，咱们这里看一下上个星期天的 Ethical 的 Beginner Contest 比赛的第三题，偶数。这边你看 ，N 被称为好的整数，什么意思呢？它全部由零、二、四、六、八组成，这边是吧？都是符合的历史。那如果是100这个数，就不是 good integer， 因为它包含了一。其实这个 N 是那个 d n 小的数，那 n 最少是1，最大是10的12次方，所以这里咱们需要用到那个 long 类型。行，那接下来咱们写一下前几个，把它枚举一下。前五个题目已经给了出来了，是吧？ 0,2,4,6,8， 然后下一个数不能写成 10， 应该是 20,22,24,26,28， 对吧？然后这边是40,42,44,46,48。行，那这边那咱们看看这边，你看，那如果咱们把它除以2的话，会有什么规律呢？如果除以2，这个就是0,1,2,3,4，对吧？10,11,12,13,14,20,21,22,23,24，这一看就知道它是个五进制，对吧？五进制，那咱们应该是这个应该是什么话呢？咱们再看一个例子，比如第一个例子是8，8是12，对吧？12其实就是五进制的7，那所以它8，因为下边从这个是从0开始的，所以第八个组其实就是7。那这样的话，就是咱们输入 n 之后是吧？那就是 n 减一的十进制，然后化成这个问号的无限制，对吧？那无限制的话，在问号乘以2乘以两倍是吧？就是比如说24就要变成48，12就变成24，这个就是咱们最终的结果，对吧？这个就是咱们的答案。行，那这样的话，咱们就可以根据这个写一下，根据这个思路写一下代码。那这里 int n 对吧？ sin n， 然后 n 减减表示那个 n 是第几个数，第几小的数。那 n 减一就是这个数，具体是说多少？十进制下面是多少，对吧？行，那十进制接下来还要把它化成 and do while。这里需要 n do while， 要不然0的话，它如果 n 等于1的话，应该输出0会输不出来。do， 然后这个是0加上，看咱们这里，然后这边有个 n 余无乘以2，就是说咱们这个答案里面要乘以2，对吧？因为它并不是纯粹的无尽制，是变成两倍之后的无尽制。行，然后那个这个基本的代码是长这样，对吧？然后咱们还要把它放到一个结果里面，就定义成 result n base 5。然后这边 n base 5是那个是等于 temp， 又逆过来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最后是输出这个无尽制下的结果。行，那这边看刚才那个数比较大，不能用 int， 对吧？行，接下来，哎，它这个应该是 string， 它结果是一个四无寸类型。行，那这边 do 应该就是用 while， 这个代码没有写的不够完整。行，这边现在没错了吧？那第一个数肯定就是零了，对吧？第八个数答案是24。行，那接下来呢？它是24的，接下来是133，第133个数是2024。那最后这个数比较大，它是超过了 int 类型的范围。这个要来测大数，哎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的话，行，那这道题的代码就在这里。行，有两个需要注意的地，有三个需要注意的地方，三个细节。第一个是乘以2，对吧？它是翻倍之后的无尽制。第二个是 n 大于零，如果用 while 的话，那 n 等于的话还要独立做判断，用 do while 就 n 等于就不用独立做判断，因为它会输出零，对吧？行，然后第三个是这个要用 long， 这个其实 temp 也可以不用写，直接把这个放下来就行。行，那这道题
不算很难，但是有三个细节需要注意，对吧？行，那这道题咱们就讨论到这里。